1960年，梁思成与儿媳周如梅还有孙子的合影。此时林徽因已经去世5年了。这时候的梁思成虽年近60，但依然西装革履，精神矍铄，坐在儿媳旁边显得很年轻。而周如梅则十分漂亮，比现代很多明星都漂亮有气质。1952年，梁从诫和周如梅结婚，婚后两人过得很幸福，没过多久便生下了一个儿子，取名梁建。只可惜这段美好的生活没有持续多久，夫妻俩最终还是劳燕分飞了。